有两块木纳的全堵料，我们先看这块大面积的脱砂，肉质的黑度已经起来了，包括这里这面是最漂亮的，总这个地方应该是最老，压灯一看太漂亮了，这个地方有一条金丝缕，看到没有，像丝带一样的，所以叫金丝缕，这边也有一缕，这一缕比较长一点，总特别的老，但是呢裂太多了，底标价30万，一下子我是盘不出到底能值多少了，这块我反而更感兴趣，红标底标2055公斤，箭头大，赌性大，玩头也大，为什么呢，整体都有这种藓松花，这个地方是枯藓，为什么叫枯藓呢，我们压灯压下去没有表现，没有水头，这边我们叫活藓，看着是黑的，但是压灯压下去它是绿的，所以叫活藓，这块石头呢还要赌内化，木纳的料子嘛，它皮壳厚，切开以后如果画得好那就漂亮了，这个色肯定是进的了，藓嘛进不进就不知道了，这一份我已经投了，现在来给你们分析一下，11公斤木纳的石头，首先一看很多人就觉得这个一片藓嘛，其实它不是的，压灯看一下没有什么表现，一点点水都有点泛黄，这份是五级，里边绝对是五级，底标价是2000，投多少我就不会告诉你们的，而且这边有飘花，看到没有，所以说这个它不会全部是黑的，它有一半是黑的，投下来就牛逼了，水头还长，如果中了那就直接切给你们看，改天来接你。